老婆婆说这个豆豉啊很难做的，要很多柴火。像看了腊肉一样啊！你还把本年我的橘子都来了我个啊！你买没？哎呀，哎，他把我拿的，我还没来，你把我橘子拿了。我丢掉过你吃。哎呀，你这个拿的真的？是三姐的。我告诉你，切都去。哎呀，他丢掉给妈大油个。这是什么橘子？橘红还是？这是用的凯吉。凯吉哦。凯吉啊。鸡血。鸡橙。这个是什么？这是盘盖，鹅盖。鹅盖。这光溜溜的啊。你3家的炒的是80块钱一日了。哎呀，80块钱一天。不要我这个我们有了，等到的。这个我们拿着啊。哎呀，炒过和这儿没有熟的，很巧。没有师傅了，你没吃椰子嘛？你没椰子，一个那个我啊。他的没椰子，要是我那炸子不是全是椰子了。还蛮会搞的这个老人家。那底就是泥巴。里面是泥巴，外面是水泥，也没椰子，椰子去哪里了呢？我椰子去哪里了，本娘？有椰子。把椰子跑哪里去啊？有的做的么啊？这么好，也没有椰子，你这个真的是。放边上。放边上，到处点放。过年真到这学手艺了了。他把我害你个我说我老公的啊，我把你搞回去了个。他把你教会以后好做生意啊。你啊读书哈，我老公的没人。我娘把小妹教会啊，她说她老了，又没人学，她要把这个手艺啊要交给她。哎呀，那你还没请师傅吃饭呀？他这个台子直接放屁啊！以前咱们给我放到湖边吧。啊，这有肉量。有肉量，他就脚手套个花的。哦，你看。他在外面啊，但是是加高科技的，他的超市也不低。外面那个豆豉是加高科技的，这个。他那个是问个大。他是不是？然后加泥料，加五色香料。哦。然后他来消费大都涨个。我伯娘说，外面很多豆豉都是用那种。不是煮的啊，它就直接泡出来，再用手皮袋子，反正用那种高科技嘛做出来的。我是没见过，我伯娘说啊，但这种老传统的呢，只有老人家，年轻人呢哪个愿意这么做啊？这一个豆豉这么煮的话，要煮的天荒地老了。你要没事洗澡？你那一点水冲凉啊？你就那么一点点。你莫走，你莫走。啊，你就先洗脸，再洗身，再洗脚，是不是？娘，你和他年纪了？80几啊？87了。哎呦，87了。27年。你看，本娘87了，27年的，27年的啊。你们87了啊？快90岁了。你看他身体怎么样？87岁了，还自己做饭吃耶。年轻的时候他可做事快了啊。那我不能拍你了，我再拍你，你再脱衣服啊？那不行啊！啊，不拍了，揣的这么少啊？你揣的比我的还少啊？我是说，我就是干过个单位的，他搞。哎呀，那你们不要乱脱衣，你还穿上了。这是剃头了。哦，剪头发随便剪的。像这样。哦，不要钱的，给你剪这个头发剪的蛮好的啊。我的剪头发了你。那87了，你要像67一样。是。来，自己还照顾自己啊，不要人适合。啊，你不要搞这个烧锅了，烧锅了，等会豆豉变苦的了啦。还在哭嘟。看呀，要不流水了就可以了，是吧？对哟。我过的。哦哟，过好。我过的。妈，我过你莫黑本娘啊，然后再。哎呦，是一点我嘞，快来，老人个的啊，是一点嘛？哎，没有，把火爆了，不要火了啊，这还技术的了，哎呀，
这个不能来，看一下，没有都水一点，还有一点点水，一点冒开去啊。要慢一点，慢慢的来。那个看起来都像豆豉了。往两边哦，好拿。不是你这个网袋子啊，是哪个网袋子啊？我跟是三家。哦，三姐家的，他自己种的哦。看你是200。哦，做了200多家。网袋子我整。那不是袋子了，那挺好的边菜嘛，哦，你那边菜嘛，挂嘛。干净漂亮。嗯，很干净的。踩点吃。啊，不用，还再拿点叫我拿点碗踩点吃，那不行。那不是，哎，不，豆豉啊，都用这种细的，啊，这个本地豆豉就是要这种小小的啊，要这种差的了就削掉。这5的了。这个小的啊，朋友们，不是过去个品种是吗？过去的品种这个黄豆香一点。哦，可以出锅了的。啊，娘那个袋是里过干，来放锅子不娘。这个橘子呢？来，你放好点儿，然后破掉了怎么办？可以了的，都闻着香喷喷的了。这等个了，你啊，要等点早秋的是吧？8岁了哦。8起。就用个袋子8岁。哎呀，这是。妈呀！弟没有的是。你没打架？打鱼的，没打鱼呢嘛。可搞不懂了，是要教头的。来着啊！来，开始把这个。来，我大袋子他要炒来椒的了，他要烧不低了。他要担心你搞不好。那你个豆的里啊。不会咬着骨子菜嘛，会把个袋子炒来个。这里很暖和啊！哎呀，这现在天气很冷嘛。哎呀，这个地方好暖和啊，你都不用跑哪里去了，坐这里烤火啊，都不想动了。等一会也可以哦。等一下也可以。呀，放到这里胀起了。哎呀，这是哪里啊？那个橱柜外不是？啊，要放到这里啊。那不是那不是里面呗？不是，它要倒在里面的，倒在里面倒啊，对。哎呀，我这吹奶。这搞的。哦，这个布是专门搞吃的的布啊。哎呀，还要锅里去打过来，快去。凉了的，人家点热吃的。哎呀，那得包个，那得滚包的。那就滚包。哎呀，抬着啊，我去车子们的，他们的从头来里放到过头。哦。没要装了。哦。那咱们用备药才是把我打不起这个。你看，这个先搞凉一下，等会儿再给它，放到桶里去，是不是？把它泡沫腾腾来。哦。这么麻烦的，你看这个这个传统做法真的很麻烦啊，但是它很原生态。你们这是咱正好其实是过几年的人就他这个过几年的过个，但是呢底下是生的，没好敲你没敲花。还是这种。而且这个是用真正的本地黄豆做的。累了吗？你做累了吗？啊，是哪个整的？你整的还是本娘整啊？呀，你的这是越来越好了，是不是？你那个都没整的好个啊。我觉得你的茶园子蛮美个。因为他说应该吃的完没呢，没去骂过去。或者吃的完骂过去啊？但是吃不成嘛，骂过去。哦，那浪费哦。那盘子也可以，你要老子话你。盘子没保身份又排烟子吃就得了啊。那个馆长子嘛可以做单，打磨打好去。是本娘哥噶？哦。那个咋子啊？你看这个院子好不好，朋友们？看这个小的些，
小院子还挺不错啊。哎呀，这一锅就这么点。好了，我们把本娘的全部盛来了，剩下的工作就让本娘做了啊。我们要去有事了。不你点慢慢来，本娘，我们走了啊。还要给我们拿橘子，我们不能吃了，赶紧走了。走了。哎。